在这座城市，每个人都在寻找归属，却总是彼此错过。一个隐形的边界将两个群体分隔开来，他们生活在同一个空间，却像生活在不同的世界。偶然的相遇像一场短暂的梦，他们分享着相同的街道，却很少分享彼此的生活。是身份的标签，还是社会的距离，让他们在同一个城市中变得如此遥远。这次我从头面对过去和以后，人如何自欺，再不管这对否，人如何不舍，也放开所有，终堕入深沟，完全不想。我说我这次要痛快，有我的衣柜。今天且忍心一声再会，不需伤心风中意会，勉强与你到底终会在热烈后变悲悔。今天且忍心笑笑干杯，可知一天我会当回，你总会说或许某一天，他们会在同一片天空下找到真正的。